刘奶奶，您早。早早，小海你早。哎，刘爷爷，您早。早，小海，你看见刘奶奶了吗？看见了。她在哪儿啊？她在草地的东边散步呢。哦，好。中国人很喜欢打太极拳吧？对，很多人早晨常常在公园里打太极拳。太极拳很有意思，我想学太极拳。好啊，刘爷爷可以当我们的老师。刘爷爷，麦克想学太极拳。好啊。刘爷爷您好，打太极拳难吗？不难。您每天早上打太极拳吗？对，我每天早上都在湖边打太极拳。可是早上我要上学啊。哦，星期天早上我来学太极拳好吗？